着一根一根排列，把它平口编平。好，这个宽身编好了，下一步再把这个顶部再编轮口。这是外面一层条，我们先收里面一层条。收条的方法同样是挑1压5的规律，里面任意一根开始，往前面数第6根穿插。把调整拉紧，把多余的条全部剪掉。好，这个红灯笼就制作完成了。编织方法很简单，一般的朋友可以试一下。